玩具是壮丁们日夜操劳的地方，男人们一边战斗，一边享受身心的快乐。但战斗结束之后，一定要记得清洗战场。有的人觉得清洗很费事，毕竟刚刚战斗完，精气神还在 CD 中，整个人也都显得比较疲惫，很懒，不爱动。这个时候可以趁着闲人时光稍微休息一下，等休息好了再拿去清洗。毕竟是自己使用的私密物品，清洗干净比较好，干净又卫生。你也不想自己的小兄弟担惊受怕吧？